朋友们，这沙特的当地人也太热情了。我只是在岸边赶海，却被邀请去参加他们的露营生活。现在他说在帮我们做这个当地传统的沙特阿拉伯风味的鱼肉。好了，先不剧透，大家看完视频就知道有多精彩了。今天正好是退大潮的日子，就在我去赶海途中，发现一架飞机的残骸，所以我们就先来看看什么情况。啊，这个就是机翼啊，也是很长哎，看到没有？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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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很大的飞机啊！我没来的时候还以为是一个很小的小型飞机呢。1960年哎，保存到现在还可以了，比我年纪都大多了。哇，这个机尾在这里呀，对面那里就是埃及的山。据说这一架飞机呢，当时就是一个美国人从埃及那边开到这边来的，带着妻儿环游世界呢。然后开到这边的时候，引擎出故障了，所以就在这里迫降了。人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得到救助了。由于我的喉咙说不出话，所以今天的视频就由摄影师代说，顺便来听听我现在说话的声音。我想说的我说不出来，我很想表达，我很想表达。真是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现在我们往这边走去看看都有什么东西呀？哇，还没下去，我都已经看到这有好多的贝壳。哇，这个车曲怎么是黑色的呀？这是变成化石了，还是被石油染黑了呀？这蜘蛛螺也变成黑的了。哎呦，哎，我一下来就看到了小的凤凰螺，这里都是。你那还有？可以，我爱吃这个。哎，这个颜色挺好看的，里面还红红的，这么多啊！哇，这也有好多呀！来，收了。这里退潮退得好远呐，看，这边都是啊。这边还有2个赶海的当地人。哦，他还拿了一个袋子，我要看看他捡什么了。啊，他们钓鱼啊，you fishing right？ 啊，他要求我们去喝茶。Thank you。现在我的脚下有一个刺豚。你脚下？在这里啊，我来给你指指，水真清，看到没有？大家也能看到吧？啊，看到。水很清。哦，捉住！哎呀，这是个河豚。跑了，好快哦！哇，我看到这里好像是一个螺，这里能看到吗？哪里啊？真轻，你看看这里是不是？你来捡。没看到啊，这都看不到吗？难道是我看错了？很像一个牵手螺呀。哦，是，这么大的牵手螺啊！哇，这个是骨螺。骨螺啊？对，好大。不是牵手螺啊？不是。啊，这个是骨螺哈。收了。猜猜我在这里发现了一个什么东西？能不能找到在哪里？看到没有，在这里。这是它的嘴，这是它的眼睛，这是它的尾巴。这应该是一个那个剧毒的石头鱼啊。走了，它的刺有剧毒哦，没有工具是不敢碰它的。哎呀，我在这里又发现了一个蜘蛛螺，让我来看看它。哎呀，还是有肉的，我就看看它肉在这里了。怎么了？发现什么了？喊我呢？蜘蛛螺。哎，我手里也有一个呢。太小了，这大的。哦，那待会儿把我这个放了。在哪里呀？这里2个。哎呦，2个。能看到吗？我来捡。那这个我就先放了。这个放了，太小了。这个放了 ，baby，拜拜。让我来捡你。哇哦，哎呦，不错哎。来。牛。还有一个。来，把你给捡了，从这里捡。哎呀，都没捡起来。哇哦，我的最爱蜘蛛螺，小心会刮手哦。好了，看到吗？很神奇哦。其实我们对面的山就已经是埃及了，非常神奇吧？我们和埃及现在是隔海相望的。对。哎呀，我这里看见了一个小的熔螺，哎呀，是个死壳，生气。
让我来看看这个是什么。这又有一个哎，这个是旋螺。吃旋螺。哎呀，它还在吃东西呢。我知道了，刚才那个绒螺就是被你吃掉的，大螺吃小螺。这个太小了，而且它还在吃饭。算了，我们不要打扰吃饭的东西。来，那你好好吃饭吧。来，你负责来捡，我来告诉你在哪里。这个应该是叫三角凤凰螺，这个壳是很厚的，而且它是属于凤凰螺里面比较大的那个品种。我正走着呢，我又看到了一个哦，又看到了一个大螺，这个是蜘蛛螺。哎呀，这个很大，真漂亮哦！我这还有一个短拳螺，真漂亮。哎呀，好多。够了，都拎不去。哇，你看，这是海上有一个这样的礁石。今天退大潮啊，还很不错哎，天气。好可爱呀！哇哦，太可爱了。哎，然后那里还有一个螺，两个螺，不过我们就不吃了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这里还有一个。这是一个蜘蛛螺青少年，这还有2个当地人也在赶海。我问他们会不会要。Okay, for you。他们当地人大多都不会说英语，所以沟通起来还是很困难。The meat will come out。他们要去网鱼啦。拜拜 ，Have a good day。你知道吗？我又踩到一个。你踩到一个啊？我真的受不了了。这是踩到的，这里的海鲜真的很多呀，光蜘蛛螺都这样随便捡捡都好多了。我都不想要。蜘蛛螺，你看你那声音哑的哟，哎呀！大家这2天只能听我絮絮叨了啊，因为 OK 哥的嗓子哑了，就由我来讲话了。怎么又叹气啦？哎，又碰到蜘蛛螺。又碰到蜘蛛螺，哎呦，可以啊，太多了。刚才他请我们喝茶耶，那我们把这蜘蛛螺送给他好了。送给他吧，你拿回去送给他，我说不了话。好，我来送。你又喊我，你过来。怎么啦？我还没走过去给人送呢，你又把我又喊回来。哎呦，这里还有一个。For you。他自己的好多是的。哦，他给我们捡，我们要给他捡，然后他们要给我们捡。This is you, for you. No. 哦，他给我们捡啊。我的太多了。太多了。It's enough. 看。哦，他又给我们拿来这么多。Thank you. 我们刚才真的好玩，我们给他捡，他给我们捡。刚才那2个小伙子一直让我们去吃鱼，所以我们现在过去吃鱼吧。对，还有喝茶，然后带点这种中国零食给他。这还有一条小路呢。This is some Chinese snacks, if you like. Yeah. 现在我们就在这个小山洞里面哦，我觉得都可以晚上在这睡觉了。快！他们车都是这样开在这个沙滩里哦。我都不敢呢。不过他们这4驱车应该还好。哇，这个是他们当地的茶，他在帮我倒当地的茶，我来尝一下这是什么味道啊？这个应该会比较解暑。就是藏红花了。藏红花，但我闻到姜的味道，会有姜的味道吗？没放姜。现在是要让我们来配，这是什么呢？哦，这个椰枣 dates。齁甜啊。齁甜。现在是在做这个腌鱼吗？哇，这个大米很香啊！这个是高压锅来压米的，我算是明白他们是怎么做的了。咋了？现在又换了个地儿让我们做了？对，这里更舒服。它会这样咕噜咕噜的声音啊。吸烟有害健康。Same smoking. Same smoking. But this with water. 哦，它这里 Name 是 is 水。shisha. Shisha.
啊，我学了一个新词，水烟的阿拉伯发音是 shisha。啊 ，that's easy，shisha，easy，yeah。哇，现在我们要来到我们的小山洞里面吃大米了。这个米饭很不错，基本上在中东呢，我们吃饭都是坐在毯子上面。这里毛毯肯定很畅销哦。我们的海鲜米饭，看起来真好吃呀！ Kommer tillbaka med över. No problem. 我在学他们，是怎么坨这个大米。好香，你吃饱了吗？相当饱。相当饱哈。吃完了，我们接下来去哪儿啊？哦，还有螺，那么多螺咋整？晚上吃吧。好， See you. See you. Thank you。拜拜。 See you too. 啊，10多个。对，哎呀，我们留几个晚上吃，剩下的就把它们放生吧。对，太多了。嗯，太多了，就留几个。 OK， 现在我们已经把螺也放生掉了。对，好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了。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给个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，拜拜。